承着色调轻松明快、丰富多彩、令人耳目一新的富丽堂皇的酒店大堂，你可喜欢？这期视频就带你们去看一看开了10多年的深圳东部华侨城黑森林酒店是什么样子的。视频有点长，记得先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旅游人在深圳，我今天是来到了东部华侨城这边，带你们去看一看这里的黑森林酒店是什么样子的。走，跟随我镜头一起去瞧瞧。需要跟大家说的是，如果是大家来到东部华侨城，要去这个黑森林跟这个因特拉根没有自驾的，那么可以来到这个巴士站这边，直接搭这个巴士。以前呢是15分钟一趟，现在的话他们说是整点出发。这里是属于他们园区的巴士，一趟的话大概是15块钱这样子。如果是大家有这个自驾车的，那么可以直接把车开到这个黑森林跟因特拉根酒店的停车场里面。眼前的这家酒店正是这个东部华侨城里面的黑森林酒店。这家酒店呢是2010年开业，其实截止至今已经开业了有将近10几年。作为东部华侨城这边的酒店的老将，来看一看这个酒店的话，现在目前是什么样子的。从酒店的右侧来观看这个酒店的外观的建筑，颇具这个欧洲建筑的风格，而且呢，这个色块非常的鲜艳明亮。来到酒店的右边来看这个酒店的外观，你会发现这里呢是满满的森林系的风格。走在酒店的外边呢，你会发现这里非常的清幽宁静，而且呢，大家可以仔细听一下，是不是听取蛙声一片？这个是在深圳的市区的时候非常的难得的。一走进大堂，发现这个大堂非常的宽敞明亮，而且这个大堂的装修风格非常的复古，而且呢，你会发现所有的色调都是这种亮丽的金黄色，金碧辉煌。有没有感觉来到了欧洲的皇宫的感觉呢？来，我们先去办理一下 check in 手续，然后呢，带你们去看看我今天晚上住的房间。美女，帮我办理一下入住手续。这个有一定的提供。有。好。一个人的姓名就朱先生对吧？是的，好。稍等，帮你查一下。好的。来给你们看看今天晚上我住的房间在5625是什么样子的。进到底给你们看一看今天晚上我所住的房间。一走进来，你会发现墙壁都是这种浅蓝色，然后的这个纱窗也是这个浅蓝色，所以呢，整体的色调非常的舒服。然后把镜头转过来，这里呢是整个2米的大床房，而且呢，整个床头的设计都是这个德国城堡的风格。有没有感觉非常的舒服，像白雪公主跟她王子所入住的房间一样？住的地方那怎么能少得了这个看这个卫生间呢？那这里呢，它是一个干湿分离的一个淋浴间跟卫生间。大家可以看到它的马桶2011年开业，都是用的是科勒的。然后呢，来看看这边都是用的是 TOTO 的，所以2010年开业，它这里用的建造的材料都是实打实的是硬货啊。从这个角度带你们去看一看房间的阳台的景观是什么样子的。这里你会发现能够直接看到茶溪谷这边的大华兴寺在哪里呢？看着我指尖指的那个地方。这里的整体的山景非常的不错，而且楼底下就是这个游泳池，现在还在这个整修改装，估计就是在夏天到来的时候就可以重新对住客开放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旅游人在深圳，我现在是在我的房间里面来给大家做一个小总结。看到我这个后面2米的大床房了没？这个是非常适合你带上你女朋友来这边入住的。虽然说就是这个酒店呢是2010年开业，我们在看整个酒店的装修风格的时候的话，你会发现都有这个欧洲建筑风格的这种，就是在这里面。而且呢，就是我们在看这个设施，虽然说都有一些不少的岁月的痕迹，但是维护和保养都是相当不错。最关键是它在建造这家酒店的时候的话，用的这些材质跟材料都是硬货。第二个就是它的服务水准一直都有在，所以呢，就是从整体上面，如果说是您不想
就是有这种太高的预算，我认为的话就是可以来这个黑森林酒店这边来去体验一下。相比如果说你的预算非常的不错，那可以去这个英特拉根那边，因为英特拉根酒店呢它是5星级的，这里呢我整体上是4星到4.5星推荐。好，那就先总结到这样子了，拜拜。关注我，带你去发现不一样的深圳，去体验有温度的旅行。